梁经理，我要买台电视机。太全了，卖不一台。我等这么长时间了，梁经理，你卖我一台吧。梁经理啊，我都排2天队了，你就卖1台吧。梁经理，你不认识我了？我还给你写过快本书呢。梁经理，我爱人是你的儿子老师，你就卖我们一台吧，卖一台吧。大家听我说啊，家里都着急看电视。大家听我说啊，这次呀，这电视机只有200台，都已经卖光了。大家稍安勿躁，稍安勿躁啊！我还是那句话，只要有我2位国赛，绝对不会亏待得了大家啊！那今天的会就到此吧，散会啊！沈厂长，我们走。开完会了啊！好，来，沈厂长啊，我给你请示点事儿啊。咋样？够意思吧？啊？魏国，何师傅的二儿在南方啊，要参加亚洲田径锦标赛。哦啊，我听说这电视台要对这场比赛进行实况转播，你把这电视机给他们家送去吧。我这是特意给你留的。你又不是不知道，我跟一梅2个人哪有功夫看电视啊？小航又在住校，这电视机放家里面就是个摆设嘛。行了，你给他们家送去。我不管啊，东西我是给你了，那就是你的东西了，要送要卖，你说了算，好吧？我还有事儿。哎，你等等，魏国，你那个3产搞得有声有色的，大伙都替你高兴了。现在改革的口子是越开越大了，各种各样的人呢都开始经商。但是也不乏有些人鱼龙混杂，倒买倒卖的。你跟这些人交往呢，要特别的小心，啊！咱不比那些个体小商贩、个体户，你是国营大企业的领导，凡事啊都得小心谨慎。哎呀，行了，我这算什么领导啊？你沈大厂长的意思我都明白，啊，行了，我还有事儿，再晚就耽误了。电视机我可搁在你手里了，啊，要不要？你说了算。沈岩呐，你在航空杂志上发表这几篇文章，航空航天部的领导非常的重视，他们马上在北京要召开一个航空专题研讨会，人家作为举办单位邀请你在会上发言呐，你回去准备准备，这2天就启程吧。好，这次去北京需要2个多月，估计小航分配的时候是赶不上。你和小航商量着看怎么办。我呢，也希望你能够在这个方面多帮帮他，多听听老师的意见。他这个专业吧，就业的范围不是很广泛，这个收入稳定性啊倒是其次的，关键还看这个专业今后发展的空间有多大。希望他的知识能够为国家贡献做到实处。我知道了，你就放心吧。那就辛苦你了。你到那以后好好照顾自己啊。请进。啊，一梅。周书记，您找我？啊，我来介绍一下，这是小航学校的何老师，来了解一下小航的情况。这就是小航的母亲郝一梅同志。啊，一梅你好。你好，何老师。那你们2个先聊着，我那边还有个会啊。谢谢。啊，何老师，您请坐。哎，你也坐。哎，何老师，还劳你专程跑一趟，真是感谢学校那么重视小航的事。您别客气，这都是我们应该做的。小航这孩子选择咱们这个学校，包括这个专业，说实话，我和他父亲当初不知情。不过，既然这孩子对这个感兴趣，我们做家长呢也就支持他了。兴趣是很主要的。
小航能有今天的成绩，说明他对本专业是特别感兴趣的。他这个专业呢，毕业分配能去的单位不多，我和他爸爸都能够希望他学有所用，都支持他响应国家政策，到边疆、到艰苦的地方去学习一下。怎么，郝玉梅同志，小航没跟你说吗？他不参加学校今年的毕业分配了。我们校委决定，选送沈小航同学到苏联进行10个月的语言学习。10个月以后，根据他的学习成绩和他的意愿，也许他会留在苏联继续攻读研究生学位。他要去苏联留学？啊，您这次来是？我这次来呢，主要是为了了解沈小航同学的家庭背景和成长情况，还想请您在您的单位为沈小航开一张有关政治合格的证明书。这么大的事情，你怎么都不跟我们说一声呢？我回家2次，看你们都挺忙的，就没说。对不起啊，小航，这些天我和你爸爸事情太多了，对你的关心不够。没关系，我已经是成年人了，我有权利选择我自己的生活方式。如果我打扰了你们，那请你原谅。小航，你别这么说，你是我们的孩子，关心你、照顾你是我们做父母的责任和义务啊。如果你真正关心我的话，那就赶快督促厂里面尽快把政审证明给我开出来。小航，你不愿意我去吗？当然不是了。可是你带着这种心态去苏联，你让我跟你爸爸怎么放心呢？有什么不放心的？我又不是小孩儿。你是不是怕我会去找我妈妈？当然不是了，瓦利亚，她永远是你的妈妈。你要去找妈妈，我肯定支持。但你这是去留学，你觉得你出去的动机是为了学习吗？恰恰可以更深入的去那边学习，所以我一定要去那边。等我对苏联有了真正的了解，我就不回来了。小航，你真的这么想离开吗？你看我的鼻子，看我的眼睛，看我的头发，他们每时每刻都在提醒着我，我不属于这里，我真正的家也不在这里。我不知道还能怎么劝他，他的态度十分的坚决。玉梅啊，人这辈子啊，有很多事情只有你亲身经历了才会明白。小航现在想离开就让他离开吧，出去闯一阵子，他有些想法也许会转变的啊。那沈阳回来，我怎么跟他交代呀？小航留下来，只会增加他的怨恨。你们也不希望这样，对不对？我相信小航会回来的。你为什么这么相信他？我不是相信他，我是相信瓦利亚。这份政治审查函我会亲自送到学校，你回去告诉小航，叫他放心，要好好读书，准备参加省里的选拔考试。
谢谢你啊，周书记。跟我还客气什么？沈岩，哎，你怎么这么快就回来了？我跟你说个好消息，我刚到北极就听说，国防科工委即将下达命令，要我们厂继续生产飞鹰系列飞机。啊，真的啊？这么说，我们的飞鹰4号就要诞生了？哎呀，太好了！好，同志们，国防科工委的指令宣读完毕，下面我们请沈岩同志把这次任务的具体计划谈一下。同志们，这次我去北京，带来了上级领导对于飞鹰4号飞机的建设设计方案。在这里，我要告诉大家，通过详细的分析和计划，我们发现飞鹰4号身上存在的不合理和不完善的地方。现在我宣布，我们将在飞鹰4号的基础上面，迅速启动飞鹰5号设计院。这次任务，我们将以最谨慎的态度、最细致的工作、最积极的进取精神，来为明年国庆大阅兵献上我们厂设计的飞鹰5号飞机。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小航有机会去苏联，我觉得这也是件好事啊。你都不知道他现在是一种什么状态，他现在这么一去还能回来吗？你想想看，这是公派留学呀，如果出了什么问题，得牵连多少人呢？这些事情我都考虑过，不过我相信小航，他会回来的。你还袒护他？不行，我不能再任由这种事情再这么继续发展下去。哎，沈岩，你冷静一点儿，你这么冲动去找他谈，只会让事情更难办。小航的观念和我们那个时代的人是不一样的。观念再怎么不一样，也不能做有损于国家利益的事情。他这么做是没有前途的，是不可以的。沈岩，你为什么不让我去？你自己心里清楚。人家周书记已经把材料都写好了，你回来就阻挠我。我就是不知道为什么你总是要和我作对。你是我爸爸。当初你去苏联留学的时候，奶奶也这么对待你吗？当年我们留学是为了什么？从我们走出国门，到再回到故土，我们只有一个想法，那就是努力学习，报效祖国。你呢？你是什么目的？你敢把你真正出国的原因大声地告诉每一个人吗？我可以大声地对所有人说，我要去苏联留学，因为那里是我的祖国。沈小航，你的祖国培养了你22年，你居然说出这样的话！我告诉你，沈小航，要不是今天国家重新开启了对苏联留学的来往关系，你永远得不到这样的一个机会。你好好清醒清醒吧！你不要再说了，也不要用那套大道理来掩盖住你最根本的想法。我最根本的想法，就是要求你搞清楚，你自己是一个中国人。好，你把话说到这个份儿上，那你就别怪我。你不让我去苏联留学，是因为你怕我回去找妈妈。你说什么？你怕我回去找妈妈，怕我跟她说你已经再婚了，你有了一个新的妻子。你最担心的是，怕她知道
他孤苦伶仃的在苏联等了你20多年，等来的是一个什么样的结果？你甚至还不如好妈妈。他告诉我，我妈妈不管是不是你的妻子，她永远都是我的妈妈。我的妈妈是赐予我生命的人，虽然她没有伴随我长大，但她永远是我的妈妈。周伯伯，哎，请您再给我开一份证明吧。小航啊，你是误解你父亲了。我没有误解他，您就不要再为他说话了。我记得小的时候，他还提起过我妈妈，长大以后就不再提了。我以后也问过他关于我妈妈的事情，他一直都回避。我知道，那个时候是不让提苏联这些事情。但我是他的儿子，他关上门，为什么还要逼我呢？这只能说明他心里面没有我妈妈。小航啊，你爸爸不愿意提及你的母亲，只有一个原因，那是怕你伤心呐。他不提，我会更伤心的。他明明是忘了我妈妈，还不让我去找她，于情于理都是他不对。哎，小航。不能这么说你父亲，周伯伯，难道您也反对我去苏联找我妈妈吗？我记得您跟我说过，他是个好人。总之，你父亲这么做是有他的道理的。什么道理？做父亲的不顾孩子的思母之情，这究竟是什么道理？他倒好，有好妈妈陪伴他终生。我妈妈呢？她孤苦伶仃的在苏联待了那么多年，等着他，这公平吗？你妈妈没有等他，她又结婚了，而且又有了孩子。小航啊，如果不是因为你，你爸爸到死也不会跟你妈妈离婚的。可是，在当时那种政治背景下，他是不愿意你为他们这段婚姻背负更多的责难的。你爸爸所做的一切，都是为了你呀。兴安，爸，小航，你，哎呀，都8点多了，你妈妈这2天太忙了。你饿了吧？你等我一会儿，我弄点吃的啊，咱们就简单一些。怎么了？爸，你坐下。我错了。来，坐下。爸爸也有错，爸爸不该把自己的意识强加给你。自从你大学选择专业开始，爸爸没有好好的关心过你，没有跟你好好的交过心，也没有真正的理解过你。爸，别说了，我不去苏联了。不，你要去苏联。为什么？您不是一直反对我去苏联吗？我不反对你去，但是我不愿意看着你对祖国怀着怨恨而去。
现在你知道真相了，你对你的妈妈又产生了怨恨，所以你才不愿意去，是不是？今天周书记都跟我说了，小航，你妈妈没有错。在当时那种环境下面，一个人，尤其一个女人，她要生存下来是多么的不容易啊！我希望你能够理解她。有一首诗你还记得吗？现今是如此的令人烦恼和悲哀，但这一切都是暂时的，转瞬即逝。而那些逝去的，将变为可爱。小航，你不是总是敬佩一梅妈妈吗？那你能告诉我，她身上什么东西，让你值得敬佩？她能包容一切，一切的不好都要他自己来承担，从来不让这不满的情绪带给别人，影响别人。他能包容一切，因为他心怀大爱，他把那些不好的东西都自己一个人承受了。他希望看到自己爱的人快乐、幸福。小航，这才是爱。你爱你妈妈吗？好，那你更应该去苏联，去找她。我希望你能够看到她快乐、充实的生活，也同时让她看一看快乐又充实的你。我告诉了小航3个也许还可以找到瓦列的地址，并要他答应我2件事：一，10个月后一定要按期回国；2，24年过去了，不知道瓦列的思想和环境会发生什么样的变化，所以不要贸然地打扰瓦列的生活。同志们，现在距离国庆阅兵只剩下11个月都不到的时间了。要在这么短的时间内为飞鹰5号建造新型的厂房，实在是太紧张了。要是按照厂里原来的程序走，我觉得不大现实。光是打报告、申请配供建筑原材料这一项，逐层的审批下来就得1个半月，然后再运输、验收，恐怕没有4个月，我们连建筑原材料都见不到。之后再建设厂房，要是按这个计划算下来，飞鹰5号的组装阶段恐怕是不能在新厂房中进行了。基本情况呢就这些，大家看看怎么办？周书记，你也别着急，我想也不是一定要。行了，沈厂长，你也别琢磨了，这事儿我来办。厂里要为国庆阅兵献礼，我们3厂办也不能眼睁睁地瞅着呀。请周书记和沈厂长放心，养兵千日，用兵一时，啊，这事儿就包在我梁卫国身上，最多2个月，啊，我一准把这批线材啊送到你们跟前来。这件事呢，不要操之过急，但是也别放弃机会。您放心，我心里有数。卫国，要一下子搞到这么一大批的建筑原材料，不是件容易的事情啊。我觉得这件事情你一定要考虑清楚。行了行了，您啊也别替我操心了，啊，
今天啊，当着大家伙的面，我梁卫国在这儿立一个军令状：如果我搞不到这批建材，我梁卫国还不回这个厂了。那，你一定要这么干，我也不拦你，但只有一个要求，就是这批材料一定要经过厂里的合格验收之后，你才能够把这个款打给对方。行，行。哎，良心，那批电视机有没有给你挣够面积啊？哎呀，那没得说呀，大哥你太仗义了啊！你是没看着，那电视机一进我们厂，哎呀，那厂里打成一片了呀！来，谢谢哥。良心，没有嬉戏。我今天看出来，累不开心哦。哎呀，啥事儿也瞒不过老哥哥你这双法眼呐！啊，不瞒你说呀，我现在还真遇见点麻烦事儿。那对于我来说呢，那就是一个大麻烦；那对于老哥哥你来说呀，还真是洒不洒水呀？什么事？说来听听，看我有没有办法帮你解决。好，这样啊，我们这个厂啊，要造一架飞机，可是呢，这个厂房是又破又旧又老，准备重新建一所厂房。你也知道，现在这个建材啊，尤其是这个钢材，太难搞了。啊，我还以为是什么事，你怎么不早说？老哥哥，你有办法？雷老兄的事，我是一定会想办法的啦。我有没有跟你讲过，我在满洲里的公司也有做建材生意啊？哎呀，我就知道我没找错人呐！这个样子啊，我建议老一去满洲里谈几单生意，好不好？你和我一起去，啊，你先去看看货，我们再谈交易。你是公家人，知道做事要谨慎。这样子啊，这批货我给你最低价。我跟你讲哦，我这也不是完全为了帮你，啊，我这也是为国家做一点贡献。谁让我是一个爱国的商人了啊！老哥哥，你说要没有你，我咋整啊？成，就按你说的办啊。那个合同啥的，你就帮我弄一下，好吧？我一切都听你的，啊。好，好。来，老哥哥，我敬你啊！来，干杯，干杯！吴哥，这回还是那小子占咱便宜了。哼，不能，这老小子对我早没戒心了。哼，你看他今天对我那样，抱着我像大熊瞎子似的，我便宜不了他。那到那边咋整？你给六子打个电话，告诉他还按老法子套他，多找俩人。好的。不过这老小子在那边会不会有公安线上的人？六子放着话来说，最近风声特紧。怕什么呀？这年头啊，撑死胆大的，饿死胆小的。我早想好了，这事儿成了，我领你们撤南方去。这1亩3分地儿啊，都捞得差不多了，也没什么油水，太穷了。你们
都跟我去南方，赚大钱去。谢大哥。这么急呀？这件事儿再等一等吧。我昨天刚给省里打过电话。哎呀，我的周书记呀，咱哪有时间再耗下去呀？您的话了，这11个月不到了，这健美的钢材不也是从边境那边倒腾过来的吗？二手价卖多少钱？咱既然有这个关系，咱花那冤枉钱干啥？还是买国营的比较放心呐。再说了，你报的那个价也低得太离谱了吧？啊，这件事儿咱们马虎不得啊！一旦出现了质量问题，涉及到退货，哎呀，你跟那些个私导们交涉起来，那是非常麻烦的。麻烦啥？啊？我自己亲自去那儿验货，还能有啥质量问题？您啊，您就不信有那便宜事儿？咱那便宜的电视，你也不看上了吗？是吧？那就这样吧，我也不反对多一条腿走路。你去满洲里那边看货，如果货真价实，你就先跟他们谈着。但是这次去不能付款啊，连定金也不要打。啊，对了，你懂不懂这个建筑用钢材呀？要不要我派个人跟你一块儿去啊？哎呦，我的周书记，您忘了我就是打车间里面出来的，我咋就不懂钢了呢？成，我丑话说到前面啊，咱要不下定钱，人家把货给了别人，咱都没地儿买后悔药去。魏国呀，你这个热情可嘉啊，但是办大事儿光靠热情不行，得动脑子。这样吧，你准备准备，这1、2天就过去。记住我话啊，多动脑筋，多留个心眼儿，别以为什么好事儿都能让你赶上啊！哎呀，戴总啊，你就放心吧啊，那批货迟早是你的。哎呀，我说话算话啊！好，那就这样啊！再见！魏国，哎呀，沈厂长来了，有啥事儿啊？我听周书记说你要去满洲里看钢材。沈厂长，有啥指示？是这样的，我下乡的时候呢，大兴案里那个林子的曲厂长，现在调到那边呢做联防大队的大队长了。我呢，跟他一直都有点联系。哦，你的意思是，让我给他捎点东西？啊，不是，我是想你这次去，如果有什么困难，你可以找他。他在那边呢也认识不少人，有什么需要你可以跟他说。我想你还顺便可以跟他打听打听，关于那个厂的情况。沈岩，你知道这生意场上最讲究什么吗？啊，就讲究一个字：信。我不瞒你说，这个公司的老总和我那是铁哥们儿，我们的关系深了。人家费着劲儿的帮我，我背地里瞎打听人家，这不是我梁卫国的作为。沈岩，你3番4次的跟我说这些，到底是啥意思啊？魏国，生意的事情我不如你懂，但是知己知彼，合作起来才能做到你所说的那个信字，对吧？这个呢是他的地址和电话，你看有什么需要，你就跟他联系吧。
陈总，等你半天了，这批钢材卖给我们吧。我们到家属楼都等了3个月了，没有钢材我们开不了工啊。陈总，怎么得有个先来后到啊？去年咱订的合同，钱我都准备好了，我付的是全款，怎么也得卖给我们。陈总，我们带的是全款，卖给我们吧。陈总，我们钱已经带来了，先卖给我们吧。你们这些人可真是，我都有讲过多少次了啊！有货一定会通知你们的，你们聚在这里没有意义。陈总，我们等不及呀、我们全场的职工眼巴巴的等着住新房。陈总，您这行行好吧？安心，大家安心了啊！我向你们保证，下批货我一定让你们拿到，好不好？这里的天气这么冷，不要生病了，都回家吧。啊，放心，我说话说到做到。陈总，刚才卖给我们，陈总。哎呀，真是让人很心痛啊！我这个人还是做不了生意，看到这些就会心软啊。起来，来，来，推手，来，再，别着急。哎呀，哎呀，陈总啊，这批钢材好，啊好，哎，我明天就回松江，好吧？这样，啥供货合同的咱就不签了啊！你给我打货，货到了之后我给你付全款。不急，咋不急呀？哎呀，陈大哥，你这都是啥意思啊？我什么意思？我能有什么意思？啊啦，你也看到了，这批钢材这么紧俏，那么多人在那里等，我怎么好把这批货都卖给你？那人家要怎么办？哎呀，哎，陈总，我知道你不好做，你不是我大哥吗？啊，你得帮兄弟一把，是不是？哎。我可没有不把你当兄弟看，那你有难处的时候，我有帮过你哦。哎，是。现在我有难处了，你也帮帮我，好不好啦？那钢材呢？3个月以后还有一批，我向你保证，那批钢材我都给你，好不好？哎呀，陈大哥，那怎么能成呢？那要是等3个月的话，我就不来求你老哥了啊！哎呀，陈总，陈老板，陈菩萨。这批钢材我无论如何得带走啊！那行，啥也不说了，我明天就回松江取钱去，好吧？你这样，再宽限我2天，啊，宽限我2天，就算我求你了，老哥哥。哎，雷，我可真拿你没有办法。算了，周书记呢？梁经理，周书记他不在。啊？他人呢？咋没来上班啊？他去省里办事儿去了，过2天才能回来呢。你等2天再来找他吧。等得起吗我？咱账上有多少钱？啊？
啊，啥问你话呢？我问咱账上还有多少钱？哦，咱自己账上也就10万零点吧。咋了，梁经理？啥叫自己账上啊？别人账上钱你能动啊？不是，这不前2天厂里把27福利房启动资金那笔款打咱账上了吗？有多少钱？有30万吧。30万加10万，40万还差点儿。梁经理，你要干嘛呀？哎，豆儿，你现在马上去银行啊，把那40万全都给我提出来。啥？啥的，你愣着干啥玩意儿？赶快去！梁经理，这不合咱的财务制度啊！动这么大的数的，周书记批报告。你就按我说的办，出了事我兜着。周书记给你发奖金啊？我这一家老小跟这待着呢，你还怕我跑喽？行了啊，别磨叽了，你再不去啊，耽误了咱们厂办大事儿，你担待得起吗？快去！